啊。哦哟，还好我没有跟你对戏。欢迎收看《汽车49天试过加杯地甲问题》。大家好，我是蓝伟华。我伫汽车49天的角色是一个足够煮咖啡的咖啡师，有一间咖啡店。一开始叫车龙死啊，我死啊！人怎走去一间叫做西市管理所的所在，发现因念着人，所以就甲我这个人踏入人间。故事就安尼开始啊！我就是张佑的某刘萱萱，我是林文怡，就伫要庆祝结婚20周年迄当日，当然，伊也出车祸啊！张佑要分分要算。好寂寞，好冷哦。我是杨小黎，我伫咧汽车49天内底，我还是马美芳、彭美芳，我是一个看到贵的做保险的。水姑娘啊，对，是。你跟讲的。对。哎呦，300来你。我是陈志强，我伫汽车49天内面演一个乐器行的头家李正达，我是人演调子无半天，谢谢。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就是那个人英俊都没有长痘子。哦。这款话我家己解释就得。不是啊，你们不是。那我可怜没有哎，没啦，没啦，没啦，大家都自生自灭啦。对啊。扒了呀！哦哟，还好我没有跟你对我刚生球。扒了。谁先抽？你啊，你。我吗？这是受理的。这个。几号？什么？哎，几号啊2啊。几号？抽。14种的。伫咧咖啡店会当做的代志。你咖啡店14简种，单啦。 14种了。好啊。走，结账。饮咖啡，吃鸡卵糕，泡咖啡，看册，开讲，皮咖啡，烧头咖。煮鸡卵糕，煮鸡卵糕是啥？去棒球，去棒球，烧粪水，叫人客。没人客，没人。袂当调啦。叫人客啊，叫人客，叫人客。买咖啡豆，听音乐，听个，不算物件，洗碗。洗杯啊，这杯啊，跟你赶快去。说赶快七多啊。哎，吃的可以。拍棒啊。哦，对了，行李袋，拍好行。拍电话。拍电动。拍电动在。啊，看手机啊。哦，刚有吧？超过就是这类不了。这是什么？留上面汤汤。什么汤？孟婆汤。我那大家以为安怎讲？面波汤。哎呦，哦，好厉害！来啊，是男主角。一干杯哦，好大哦。看。好，汽车49天，耶！啊，赞，还好啦。伊是食中药大汉的囡仔，我到开中药房的，对啊，千金。梨花龟，口的甜度我可以接受。还好。好啉，好喝。好。每礼拜日暗时8点，欢迎收看《恭喜大吉大汽车49天》。